创立民国十四年，将要成为鹿港百年老店的新港河铁工厂，是台湾即马真罕咧看的手工刻花刀制作工厂。传承到即马已经到了第三代，因为因坚持手工打造，因出马成为真侪大师雕刻物件的工具，真侪人嘛拢会来鹿港买几套的刻花刀。小红的钢条为千瓦刀的火当中刻出来。经过几来定数，一支一支一体成型的刻花刀是一一完成。已经将近百年历史的新港河铁工厂，早年以制作农具为主，后来改做专攻刻花刀，到即马已经三十多年。虽然面对机器大量制作威胁，伊仍坚持以手工制作。庄胜雄表示，机器做的物件甲手工打造就是无同款。更是要经过工具才能顺手好用，因此也得到很多大师的肯定。拍一支刀的时候，你就是用心去拍一支刀，把这个师傅人他所用的、他下用做出来的东西，他的作品也比较漂亮，也比较有感情，是不是这样？所以每一支刀都一定要手工去锻造，要大量生机器去生产是无法度的，因为你既然用手工去拍，厚薄就不一定，厚薄重量拢会差去，长度嘛会差去，硬度嘛是同款。每一支的硬度有平的有硬的。你若假使讲，伊师傅人伊爱较硬淡薄啊，你就得用较硬淡薄啊。所以这模啊，每一支模啊，几啊十种，硬度就几啊十种。店长柯志宏表示。手工刻花刀伫台湾是将要无去的行业，只有伫鹿港才看到老师傅的传统技术。每一支刻花刀嘛，拢是独一无二的。第三代他们就专研以这个技术来展研，来做一个雕刻刀，尤其他们的雕刻刀哈，行销到全世界。那我们在地的很多的大师也都用我们新工河的一个这个雕刻刀来做一个工艺，尤其这个哈，他们的刀子在不管在打造上，还是说哈。在这个钢子上都是非常的很好，能够受到这些大师的一个认定，尤其像我们鹿港李炳圭大师、黄妈庆老师都指定到哈新工河来指定他们家的这个雕刻刀。虽然手工打造在数量上面无得甲机器比，但是兄弟两个人改造精致化、甲刻制化，嘛成为真侪有咧雕刻乡亲买刻花刀的选择。新中华新闻蔡良清鹿港采访报道。